开始学习左手指月，让我们学习第一个八拍。先看一下脚的动作。首先，身体面向一点站好，把我们的左脚侧点地，用我们的左脚的大脚趾内侧着地，把身体拉长拔直，然后把我们的身体头看向我们的3点方向，看向3点的斜下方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好，第一个动作我们配合的手部动作是把我们的扇子打开，用我们的大拇指推住我们扇骨的位置，然后把我们的扇子握好，甩开。注意，让我们的手臂离我们的身体稍微远一点，然后呢延伸出去，眼睛看向我们3点的扇子的方向，左手放松。好，先站好，然后前面的话空4个八拍。第一个动作，用我们的左手做一个轮指，用我们的小拇指带动，然后抓回来握住跟我们的歌词是相匹配的。左手握大地，然后正好是我们的第一句歌词。眼睛在我们做轮指的时候，用我们的眼睛带着我们的头从3点从旁看向上，再看向我们左手的方向。在这个过程中一定要注意我们的胸腰一定要保持上挑的位置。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4个八拍，配合上我们的手，我们一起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注意手指间一定要有张力握一定要把这个感觉给出来，抓住的这个感觉再来一次，情绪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用力的抓住。好，继续往后。第二组动作，让我们往前迈我们的左脚变成往前踏的位置，右脚的脚后跟立起来。好，身体往上抬，往我们的2点方向看。1、2、3、4，踏步的时候，让我们的扇子打到我们的左肩膀的位置上，最近的距离收回来，收到我们的左肩的位置上。然后继续看把我们的右脚跟过来，跟到2点方向，脚尖点出去，注意用你的脚背朝外。在点的时候，把我们的右手继续的甩出去，把扇子甩成一条直线。好，连一下脚的动作，侧点，上步，迈开，3个动作手臂的动作是轮指，回，出，3个动作连起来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搭，5、6，甩出去。好，继续往后学习。第4个动作，用我们的气息提气，用我们的后背带着我们的手臂还有我们的手腕往上扬，给出去。好，在这个过程中手腕要放松5、6、7，走，提。好，提到我们的最高点，画成一个圆儿，滑向我们的8点方向，从8点落下来。再看一次，起。好，在最高点的时候，手腕给一个力量，让这个扇子抛出一个圆来手腕往外甩。好，甩成一个圆甩到我们的8点方向，注意方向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甩出去，落回来。好，我们把前面的动作连起来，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打，收，出，提，甩。好，在甩的时候，看一下我们脚的位置，把我们的重心往我们的右脚方向靠，把身体的重心往右脚的方向靠，脚后跟一定要点住脚掌一定要点住，5、6、7，走，靠，2、3、4，注意不要着急。靠住之后，我们的腹肌是收紧的，用我们肩胛骨的位置往后走，头板正，头不要跟着我们的身体靠过去
5、6、7，吐气，1、2、3、4，注意，现在我们要蹬地起，转起来啊，往前上，给个力量，把我们的身体拖回我们的左脚。好，拖到左脚之后，把我们的右脚吸起来。注意啊，这个动作5、6、7，蹬地起。在起的过程中，把我们的左脚脚掌立起来，做一个转身，好吗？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转，收。好，收回来的时候，注意吸的是我们的右脚，所以落的也是我们的右脚，落到我们左脚的前面，直接落踏步位的位置。啊，再看一次这个动作，脚的动作。蹬地，吸气，吸腿，吸腿，拧你的半脚掌转，落地，直接落到前面，落到踏步位的位置上。好，我们加上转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蹬地转身落，要快速的，在这个过程中尽量保持我们身体往上给，把我们的腹肌、我们的臀大肌、我们的肩膀都要收紧，肩胛骨要夹紧。后脑勺吊起来，这样子我们转的速度才能很快，而且要注意脚掌一定要完全的立起来，让我们的摩擦面变小啊。5、6、7，再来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转，收。好，直接收的时候，大腿内侧夹紧，保持我们转回来之后的这个稳定性。好，现在看一下，配合我们转身的手部动作，刚才我们的手落到了前侧。正好落在了我们身体的前侧，在我们转的时候，用我们的左手去握住我们扇尖的方向，2个手肘架起来。转的过程中，保持你手肘架平，注意不要因为架手肘就把肩膀提起来啊，肩膀还是什么？肩胛骨收紧，肩膀往下压，脖子拉长。好，配合上我们的手臂动作，5、6、7，走，转，落。在落的时候，直接把我们的扇子垂直向下落下去，这是第一个8拍的动作，让我们把它顺一遍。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搭5、6、7、8，搭落。好，这是第一个8拍的动作，让我们看一下背面，好，转一下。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搭5，甩出去，6，往上扬，7，吐气落，8，蹬地转身，踏步向前，手肘垂下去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学习第2个8拍的动作，踏步站好，垂的位置上。好，这个动作很简单，先看一下我们的手臂动作。先向上扬，然后落到我们中间的位置上，再抬头，给一个头亮相的动作。再看一次，上、中、抬头。好，配合着我们往上的动作的是，把我们的脚侧点地迈开，给一个上的位置。收的时候，再收回到踏步的位置，注意头不要完全的低下来，头要看着我们前面正1点斜下方的位置，延长出去，然后给一个甩头，抬头，再来一次，上、中、抬头。好，这是第2组动作的前面的一组动作啊，第2个8拍的前半部分。好，第4个动作转身。踏步转身，直接拧我们右脚的脚后跟，左脚的脚尖，转开，换成我们左脚在前的位置，踏步位。好，再看一次。第一个动作旁点，踏步回来，抬头，然后踏步转身，拧我们的后脚跟，到我们的脚要与我们的肩平行啊，然后直接转我们的左脚脚后跟，右脚的脚掌蹬地起来，踏步位，把我们的身体转向我们身体的2点方向。转过来之后，手的位置是不变的，
把前面4个动作再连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转身回，面向1点，看1点啊。第5个动作啊，吸腿，直接吸腿啊，直接要贴住我们的身体，脚尖儿吸到我们左边膝盖的位置上啊，注意胯根保持外开。第5个动作，第6个动作，控制住我们的大腿，桥肌收紧，好，膝盖的高度不变，绷脚出去，延伸出去，让我们的脚尖有一个往外展的过程。好，这个时候配合我们的手臂动作是一个什么动作啊？因为我们这支舞蹈它就很有侠气的感觉，所以我们把我们的扇子想象成我们手中的一把利剑，这个动作是一个拔剑的动作。右手不动，用我们的左手把剑拔出来，慢慢的拉长，再拉长，空3个8拍，6、7、8，1、2、3。在我们拔剑的这个过程中，配合着是我们的吸腿，脚背也出去，1、2、3，眼睛看向我们脚尖延伸的方向，往2点的远方看啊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1、2、3，看出去之后别动，直接踏步往上，直接把我们的身体重心推到我们的右边，直接推到我们的右边的位置上。好，再看一下，6、7、8，走，8、2、3、4，注意这个动作，甩出去，直接甩到地面上。好，再看一下，这个剑拔出来之后，直接把它刺向地面。好，一定要给一个非常大的力量，甩出去。好，把第2组的动作再来一次。准备5、6、7、8，上，收，抬头，踏步转身，手臂不动，吸腿，脚背延长出去，拔剑，上步甩出去。好，把最后的2个动作学了。甩出去之后，我们左手的手臂是保持上扬的位置，直接往回扣我们的左脚，转回来。好，转回来之后不要着急，继续转我们的右脚，把我们的身体回到1点的位置。好，把这个动作分解再看一下，看一下手臂动作，甩，继续轮手收到后，低头，继续转转转，扬开。这个时候给一个力量，胸腰啊，胸腰和我们的手一个对抗的力量，手向下，胸腰向上，直接甩开。好，然后看一下脚底的动作，在我们吸腿延伸踏步的时候，把我们的左脚快速的收回来，然后继续转我们的脚后跟儿，把身体带回来。好，把第2个8拍完整的来一遍。5、6、7、8，上，收，抬头，转身，吸腿，拔剑延长，出，直接上步转身，挺胸腰，手臂轮开。好，第2个8拍的动作。好，第3个8拍的动作，注意，我们先学一下脚上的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往前踏步，上步；第2个动作收左脚，转身，把我们的后背给过来，转过去，身体面向5点。第3个动作出脚啊，第4个动作重心转到右脚上，第5个动作吸左腿，快速的蹬出去。第6个动作往前落，然后往旁上步，最后一个动作蹬地起。好，再看一次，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，4的时候就要出去了啊。5上6出，7
身动作。第3个8拍手身动作，1的时候开上，注意往回给一个放，往回给一个放，出，好，开上，然后翻过来，把身体藏在我们的扇面里，向后甩，好，这个时候把我们的身体加上，上步，翻上，转身的时候收脚，好，扇子还是落在了我们身体的正前方的位置，好，收好我们的扇子之后，出脚出上，这个时候把我们的头甩过去，好，重心往前移的时候，扇子落下来，扇面朝前，用我们的右边的扇骨带着往上滑圈，滑到最高点的时候吸腿，好，吸腿之后蹬出去的时候，把我们的左脚和左手同时给出去，落的话直接落到哪儿？落到8点的斜下方，然后顺势往前走，最后一个动作把扇子打开，好，蹬地，重心往上扬，给过去。好，我们把第3、8拍的动作再练一次。5、6、7、8，1上步，2转身，3出手出脚，4倒重心，5快速的吸腿蹬出去，6落下来，7往前走，8甩开，用我们的手背撩一个小圆滑出去。好，我们再把第3个8拍动作连一下。5、6、7、8，甩扇上步，收脚收上，扇子从最上面滑过来的啊，然后出上出手出脚，落重心，吸腿蹬出去，走走，打开。好，背面的动作看一下。6、7、8，上步出上，收脚转过来，眼睛看出去，吐气落下来，提气甩出去，走走，甩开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学习第4、8拍的动作，看一下第4、8拍啊，比较简单。甩开之后，看一下，我们现在要空中抛一次扇子啊。先看一下手臂的动作，现在是握住我们扇子的位置上，现在我们要抓住我们的扇骨，抓我们的右扇骨，也就是我们右边的这一根啊，主要的一个负责合扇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啊。拎起来的时候抛起来，然后快速的用我们的手握住我们扇骨的位置上。再看一下，5、6、7，走，抛扇换。一定要注意啊，我们往上拎的时候给一个空间啊，要够你去用你的手移动到这里啊，一定要把它抛起来，抛到哪儿啊？不要太高，太高的话容易超出我们的视线范围，这样你是看不清楚的，所以要抛到我们平视的这个位置就可以了。啊，在我们抛的时候，手放松，在我们握住这个扇骨的同时，甩出去啊，让我们的扇子甩开，因为当我们握住扇骨的时候，如果我们不往下甩的时候，它会变什么？它会变成合扇的位置，所以一定要快速的抛起来，抓扇骨，甩出去。好，手臂动作再看一次，5、6、7，走，抛抓甩。好，在这个动作之后，看一下我们的脚步动作。5、6、7、8，接一下上个动作，转回来，好，双脚还是打开的位置，在我们后背的位置上的时候，抛起来，抓住我们的扇骨，甩开的时候，身体回来，直接拧开，看拧开的时候，右脚还是什么？右脚还是脚跟，左脚呢？左脚脚掌顶起来，好，再看一次。5、6、7、8，抛扇抓扇甩回来，身体看出去，看向1点，好，别动。第4、8拍继续啊，用我们的左手腕先往回提一下，然后用我们的掌后根儿咔抹出去，再来一次啊，往回带抹出去。好，这个时候注意我们的头
跟着我们的手腕走，慢慢的延伸出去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把我们的左脚往前上，以我们的左脚的脚后跟为轴，右脚画圆儿，转一圈儿，转到哪里？转到8点的方向，把身体埋进去，收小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扇面是什么样子？是盖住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学一下第4八拍的后半部分啊。当我们迈开之后，甩开之后，我们的上面用我们的上骨转过来，往前走4步，左脚、右脚、左脚、右脚，收回来，一共是4步，走一个什么？走一个小圆出来啊！5、6、7、8，左、右、左，最后一个动作，收蹲下去，身体面向我们的8点方向。再看一次我们的手臂动作，往回带，好，然后抹开，走的时候边给胸腰抹开，滑到最大的时候，把身体再收回来，收小，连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一搭2搭3搭4，注意速度要快。好，前面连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不要着急，最后一组动作，看下手，用我们的手心带着，把我们的扇子翻过来，扇面朝上，往上面扬，划一个圈儿，再往下走，收回来，再看一次，5、6、7，走。现在在你的左下角，直接摇到右边的右上方，然后从右上往后滑，给你的往上摇，在你的空中画一个立圆儿，然后抹到我们的8点的方向，直接收回来。再看一次，空中画一个平圆，5、6、7，走，摇一个圆儿，收回来。好，在我们摇这个圆儿的过程中，直接做一个转，用我们的脚后跟儿快速的转2圈，收回来。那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能力，2圈、3圈都可以。好，我们来试一次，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收回来。好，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的左手压在我们的胸前，好，然后右手去带圆儿，回来。最后一个动作的时候，左手右手同时向后甩，直接甩下来。那我们的扇子可以给一个什么感觉啊？画完圆之后，甩的感觉，手腕一定要用力，给一个小的力量。再看一次，埋好，5、6、7、8，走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我们可以把它分解成第一圈你是在上面的，第2圈的时候你是在滑下来的啊。注意要转的时候要留头甩头，眼睛要看向1点，转完之后看向1点，再甩下来。好，把第4个8拍的完整的来一遍，握好扇，5、6、7、8，扔，甩开，走，收，转，收。好，第4个8拍的背面动作，握好，5、6、7、8，抛扇换扇甩开，手跟带着走，转2、3、4，收回来。好，我们把前4个8拍的背面动作做一遍。好，准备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，搭，甩，立，靠回来，转，落，2、3、
2、3，四开，换上，转开，转，6、7、